當其中環分店在10月15日已經開業了，之前我們條頻道已經推出當日的開幕儀式和店內特色的影片，大家可以按右上角的 I 字去看回那兩段片。其實當其另一個吸引人的地方就是他們的金句宣傳牌了，早前我們介紹過荃灣分店有什麼特色的金句宣傳牌，今次我們再下一城介紹中環分店開幕之後頭那幾天到底掛了什麼有特色的金句宣傳牌了。首先就是由歌曲改編而成的，上次我們介紹荃灣分店的時候曾經介紹過由陳奕迅和鄭伊健的歌曲改編而成的宣傳版，今次就連汪明荃的熱咖啡都可以拿出來做改編用，只是加了由當當當期為你針到寫，看來做這個宣傳版的人都是很喜歡聽不同年代的音樂了。除了汪明荃的歌曲之外，就連世上只有貓貓好都變成了世上只有貓貓好，連經典的同月都可以改到，唉，犀利犀利。除了香港的歌之外，就連台灣的我愛台妹都被改編成為我愛胸部，如果由小編改的話，一定會想怎樣用 Winnie 楊丞琳的歌來改編做金句了。除了歌曲之外，就連廣告對白都可以用來改編，大家應該記得某個染髮劑的廣告，逐漸變黑又得，立即變黑曬亦得，得了今次竟然可以套用到即食紫菜那裡，不過究竟有哪個會用紫菜來做裝飾呢？如果是90後或者以前那些人，以前看電視的時候相信都會聽過啲力多的廣告，最尾的廣告口號就是你今天喝了沒啊，今次當期就將這個口號套用在其他的飲品上面了。開始講講其他的類別了，這樣講到紅茶就好像女孩一樣，就好像激啲靚女，通常很多人想追求她這樣的。今年大家比較多聽到的一句就是 Work from home，即是 WFH 在家工作，想不到當期的人都會推上到 Party at home， 不過在屋企開 Party 都要顧及安全和其他人的，以免出現港女在酒店房間20人開派對構成對其他人的滋擾了。到底有什麼即食麵是甜和苦的呢？歡迎在下面留言通知小編了。個人就同意紅茶是苦味的，但是講到人生似乎聽完之後還覺得在懷疑人人生了。日本人妻的味道，喂，話是話，小編真的很想試下日本人是怎樣做嘢食的，因為小編去過一次日本的關東地區，發現很多地方的嘢食都比香港的好吃的，尤其是香港的壽司總是覺得有些奇怪咁樣。在中環分店開幕的初時已經是接近萬聖節了，所以就參照了古埃及的法老王，就變成了法老當了，這個可以說是南極的企鵝和埃及特色的 crossover 了。講到可能只有當期才買到，那小編曾經找過一隻抹茶糖，找文銅鑼灣和荃灣分店都沒有，最後竟然在中環分店的第一日就找到了，可能有些貨買完之後未能夠即時有新貨補回啦。嗱嗱嗱，這個呷醋就不同那個呷醋的，不過個人就未試過果醋了。這個是一系列的白朱古力來的，上面寫著帶埋我回家，不過右邊的價錢就似乎有些貴了，不過有興趣的話都會考慮買來試一下。最後兩張就來講講動物了，企鵝是南極動物來的，所以經常就在一些冰冷的環境之下生活，但是這隻南企鵝竟然說怕凍，其實只是不希望顧客就將物品亂咁放在不適當的地方而已。西部企鵝仔即是由西部牛仔改編而成的結帳用的快線，大家如果在假期的時候到當期的話，可以見到是很多人的，小編亦都試過假日去到荃灣分店，店裡面很多人，所以就連化妝品專用的收銀台都要用來為買嘢食的人埋單了，所以有這條快線分流只是買很少嘢的人其實都是一件好事來的。將軍澳和小西灣的分店預計在下一個月和2021年的2月開業，到時如果可以的話，我們這條頻道都會直擊開幕儀式和首日的店內情況的，就好像早前的銅鑼灣和中環分店一樣，而且就會看看到時有什麼新花樣了，始終將軍澳店開業的時候或者會開始售賣聖誕類的用品了。好了，今天就講到這裡先，多謝大家收看。大家如果喜歡這一條片的話，歡迎 CLS 三部曲 Comment Like and Share 這一條片， Subscribe 我這條 Channel， 記得按旁邊的鐘仔以便獲得這條頻道的最新資訊，也都歡迎大家 Like 我的 Facebook Page 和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我們下一次再見了，拜拜。